师傅，嗨。其实真久以来，台湾人的口味并不像四川人食那麻辣，所以呢，要食到这种正宗的四川重庆菜，实在是真少。香辣肥肠、蹄花、干锅田鸡、那个板上蹄花。台湾人爱食的四川菜，其实经过数十年来改变，一定拢袂咸也袂麻啦。但是这位周师傅是真正第一代的四川人来台湾。仿膳菊花，那这个呢？樱花虾娃娃菜，樱花虾娃娃菜，这川菜吗？这叫川菜吗？川菜有樱花虾吗？因为周师傅是第一代来台湾，所以伊对着故乡的口味有真侪坚持。这位叫做干锅田鸡啊，因为呢，台湾人无啥会晓食咸，所以拜托伊下手卖较重。当然，元庆每次办这个，老实讲，若是有法度食咸的朋友，一定爱食伊的正宗的手捞，安尼才会刷牌。酸菜鱼片呢？酸菜鱼片呢？叫做 slider， 霸道虾。吃完以后你就知道它很霸道。这位叫霸道虾，每一回食伊的菜，我拢感觉哦，足下饭呢。乌龙，它是中共建国以来唯一水煮肉片。谢谢姐姐。我们家比你更大。开多少年了？12年了。那你十二年前你是来到台湾，然后就碰到你老婆，就决定留在这里的吗？十二年前来到台南，好地方就留下来了。哦，是啊。对，留下来就不走了。那你这个所谓的重庆江湖菜跟别人有什么不同呢？就是重庆的一些地方特色菜，再加上一些比较道地一点的川菜，就是把它结合在一起。就是特色菜、江湖菜就是重庆的特色菜，它有的是在传统菜的基础上是加以。那比较典型的是有哪一些？比较典型的像有重庆辣子鸡。重庆辣子鸡，干锅肥肠，干锅肥肠，霸道虾，霸道虾，对，这些还有毛血旺，毛血旺，对，好，那这个川菜都很辣，你知道台湾人也不大能吃辣，这里有不辣的吗？有，也是有不辣的，对，有老人家、小孩子都可以吃的菜色，好，谢谢啊，谢谢。